现在是6月中旬，多伦多，这是金银花正在盛开。朋友你好，我是时珍，这是养花园艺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。这一墙金银花已经开了一个多星期，将近2个星期了，进入尾声。但是仔细看，还有很多花苞，也就是说陆陆续续的还会再开，没有那么旺了。过了最高峰期，陆陆续续还能再开一个多月。这个金银花简直香极了，有几朵花开你就能若隐若现在院子里头闻到它的花香。有朋友问，这个金银花是不是两种花色，一种白色一种黄色，金银嘛，银金呢？实际上它开花的时候是白色，然后老的花瓣就慢慢变成黄色。看看这个是刚刚进入淡黄色。金银花的适应能力极强，所以在美国啊、南方啊、热点的地方，条件合适的，它是野草，有些地方就禁止种这个。被称作野草野树的都有两个特征，第一是串根，串根串得很厉害，这本身是爬藤的，到处爬。我现在院子里的到处，也不是到处，已经开始到处爬了，到处都能看见它的枝，在底下阴暗的角落东窜西窜。作为野草，另外一个特点就是自播，也就是说结了很多果子，然后被小鸟踩的到处都是，拉的到处都是，然后到处长。但是在多伦多啊，至少在我的院子里头没有发现它明显的自播。为什么呢？没有明显的结果子，结了一些但是特别少。而在多伦多地区，它串根的情况也很容易控制，春天的时候一拔就起来了，它不是在地下窜，它是在地表面窜然后生根。而且它是常青植物，春天你在整理花园的时候，其他的都还没有叶子，很明显能看见它爬到哪儿了，抓住它。金花它作为野草还有一个特征，就是适应能力极强，也就是说普通的土壤啊，即使全阴的情况下呀，没有阳光的时候，它也能够生长旺盛。但是想要看花的话，一定要充足的阳光。这个位置大概从早上太阳一升起来就有阳光，一直到下午2、3点。金银花也很容易扦插，不要找太嫩的枝哈，稍微老一点儿比较扎实，你在采枝的时候，像这个就比较嫩。采下来的枝，无论是泡水啊，还是埋在土里头啊，都容易生根。像这种开花植物，往往就是在花后进行扦插是最佳时间。从花后，比如说6月底、7月初，一直到8月底、9月初，都可以进行扦插。你看这里金银花和铁线种在一起，但是铁线莲啊，拼不过金银花，叶子太密了。也就是说金花和其他植物混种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你要真想混种啊，看的比较互相搭配的效果的话，每年要好好清理一下这个金花，不要让它长得太密。好啦，金花今天就说这么多，欢迎全网搜索时珍家香花，希望有更多的视频你喜欢。这是养花园艺频道，欢迎订阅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。